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的是组合的公式。组合公式第一个与组合公式同学比较熟悉啊，就是说比如 C72会等于 C75啊，就是这底下相加如果跟上面一样，它会相等啊，就是它的余数7减2等于5啊，所以会等于775。好，那这个相等，那这个想法当然很简单，就是说7个人派2个人出去参加比赛，就相当于7个人选5个人不要出去比赛。好，你要选2个出去比赛，就相当于你选5个留下来，意思是一样。所以选2个有几种方法，就跟选5个有几种方法会相同，好，会相同。好，所以 n 个人选 k 个就会跟 n 个人选 k 个去比赛，就相当于 n 个人选 n 减 k 个不要去比赛，意思一样。好，那这个 k 当然会比 n 还要小。好，第二个我们要介绍的公式叫做巴斯卡公式。那巴斯卡公式特别要注意一下，就是说它2项变成1项，它是怎么样啊？2个都是 n， 上面是一样的，底下呢差1，一个 k 减一个 k， 最后的结果呢会变成上面加1，底下取比较大的。好，再讲一次，上面是相等的，底下呢是相差1。那这个相加会等于上面要加1，底下是取大的。好，那我们先讲一下为什么会有这个公式会相等啊？那好奇怪的公式哦，我们随便写一个，比如 C 这个83哦，加上 C84， 这个会等于多少？上面一样，底下差1，会等于上面会加1，底下要取大的会C94，就会相等。好奇怪哦，就相等。好，来我们来讲一下巴斯卡是怎么样发现这个公式的呢？显然能够啊。如果 n 加1个人要选 k 个人出去比赛的话，那么其中有一个小明，好，那小明可能有被选到。第一个，如果小明被选到，他有被选到，那有的时候呢，剩下还有几个人？除了小明之外，本来 n 加1个，那剩下还有 n 个人。那小明已经被选到了，那其他还有 n 个人，还要选几个？就 k 减1个就好，因为总共要选 k 个嘛。那小明选到了，所以小明占1个名额了，所以剩下的 n 个人选 k 减1个人。但是也有可能小明怎么样没有被选到，注意了这2种可能。那这2种可能合起来的是全部嘛？那再加上小明如果没有被选到的话，n 加1个，那小明没有被选到，就剩下还有 n 个人。那 n 个人要选几个人出来？总共要选 k 个嘛。那小明没有被选到，所以还是要选 k 个人，对吧？刚才小明有被选到，所以 剩下 n 个人只要选 k 减1个。那现在小明没有被选到，那总共要选 k 个人，所以你最后剩下的 n 个人就要选 k 个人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2个合起来就跟这个意思也是一样，它永远会相等，永远相等。当然我们的 k 呢会比这个 n 还要小，那因为有一个 k 减1，所以这个 k 减1最多是0，所以 k 最少要k 最少要好，这样子这个应该没有问题。那我们接着就来做个例子看看，好，做个例子。好，这个比较常出现的是这样，像这样，底下都一样，上面呢连着越来越大。像这种题目，它也是巴斯卡定理的题目。那这个怎么用呢？是你要上面要相等啊，底下要差1啊。你这上面不相等，底下也没差1，那边它也你至少要上面相等，底下想办法看能不能差1，对不对？那它没有，它2个都不符合，那你就要想办法让它符合，对吧？所以第一个，我们先问你一下 ，CNN 等于多少 ？n 个人选 n 个人出去参加比赛，方法数几种？1种嘛，就全部都去嘛，没得选啊。n 个人要选 n 个人去比赛，所有人都要去，这个一定等于1。好，所以你可以知道 C22就会等于1，这件事情这是1。但是 C33也是1啊 ，C44也是1。那如果我想要用这个公式的话，最好这个1呢，它是可以变，它可以变成什么呢？就上面跟它一样，因为我们上面要一样嘛，所以这里是3，我上面就希望变成3嘛。
C22可以写成 C33，哎 ，C33。那如果改成 C33的话，这个 C32，哎，这样好像是上面相等底下差异了吧？那这两个合起来会变成多少 ？C43，上面加1，底下取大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两个合起来啊，所以这两个会变成这两个，那这两个会变成 C43。那 C43跟这个可不可以继续做？又可以了哎，因为上面又相等，底下要差异了，会变成多少 ？C53。好，那以此类推，一直做到这一个应该要等于多少？好，加到 C32会变成 C43，加到 C42会变成 C53，所以上面加1，底下也加1，上面加1，底下也加1，所以这里会变成 C23，然后你再把 C23算一算就答了。好，那23当然是20乘以19乘以18乘以17阶乘，然后这是3阶乘，然后20减3也是17阶乘，17阶乘可以约掉。那这个3阶乘就是3乘2，3乘2的话3、2、6，6跟18可以约掉变3，所以相乘是57，57再乘以2，114，114，就是第一小题的答案，这样你可以吗？好，当然我这里写的是很简略啊，哦，你当然要稍微写长一点。好，就是第一步这样写，然后把这个改成它，其他照抄，全部都照抄。然后第二步把这两个合起来，然后后面其他也照抄。第三步这两个再合起来变它，后面再照抄，然后最后点点点，然后等于这个，然后再写出来。好，那这是简略让你了解哦，在空间有限的空间里面。能够让你很清楚的了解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讲的是第二种常见的类型。第一种常见的类型，刚刚讲的，以下都相同，上面差异值越来越大或者越来越小。接下来这个，哎，上面越来越大，底下也越来越大，这个呢怎么办？好，那这个的话，其实你也可以这样来看，就是说。你可以先想办法让它有一个上面相等的，哎，上面要相等，那你本来没有啊，它本来是 C52，那我加上一个 C5，哎，跟它上面一样，底下差1，底下差1可以选3跟1嘛，好，那是2，我要跟它差1的话，可以选1，也可以选3，然后后面这里都照抄 C63、C74。那我到底要选1还是3呢？那你当然加了一个，后面就减回来啊。就这个先把它拿来用，用完了全部算一算，好算了，最后算出来再减掉这一个。那这个不管是1跟3都好算，都好算。所以你要算这整个的答案，想办法把前面算出来，再减掉就好。好，先加一个给它。那我们就要想说，如果我选的是1的话，那这两个就会变成多少？合起来 C62，好 ，C62跟后面 C63好不好做？好做，因为上面相等，底下差1，很好。所以选1是一个很棒的选择。那老师，那我选3可不可以？如果我把它改选3呢？改选3的话，这两个合起来要变多少？C63，那 C63跟 C63能不能合？能不能用我们的巴斯卡？不行。那所以要不要用3？就不要。好，要用好用的。好，所以加 C51，后面再减一个 C51就好。好，这样会吗？好，那这个我就先擦掉，这个忘算了，擦掉。好，那这个两个会变成谁？刚才讲的。C62，所以它会等于 C62，然后后面就是 C63，好 ，C74，一直到 C20，17，好，那这两个又可以合起来，又变多少 ？C73，上面加1，底下取大的，好，那这里 C74，哎，这里又是下面相等，底下又差1，又可以继续做了啊，所以这很棒，对不对？这后面不要忘记要写在心里啦。好，那这里的话，你就会发现这个要做完会变多少？784，
好，做到 C74会变成 C84，做到 C63会变成 C73。请问做到 C2017会变成 C2117？好，所以这个我们就点点点等于最后就等这个。那减的 C51还是要照写。那 C51其实就是5啦，这就写减5就好了。好，那 C2117的话就是21、20、19、18、17阶层，然后17阶层，然后21减17是4阶层，然后这里都有17阶层就可以约掉。好，都可以约掉。那这里4阶层就是多少呢？就是4321啦，4321。那这个4跟这个约掉，这个326又跟这个18约掉3。好，所以你就可以把这个算一算，最后再减5。最后的答案呢是5980。看看有没有问题。